一个时代造就了一群精英，那一代的人有太多的不确定因素，勇敢的去做自己，纯粹的这种憧憬和无限的不屈赶雷人间，勇往路其实也算是野蛮生长。致敬那一代为了生活、为了未来在拼搏的那帮人。走到今天，我们又开始回望那个年代的时候，我们看到更多的是我们的青春。谁敢上，1人5块钱，算数吗？算。童小启是很难驯服的一个小兄弟。童小启这个人重情重义、简单纯粹，就是这个人物还是属于有时候比较鲁莽、比较冲动，但是又讲义气。在没有遇到野猫之前，跟老大跟小陈他们3个人相依为命，这3个人在一起呢，就互相给予对方力量，互相照顾。我觉得这种友谊是非常的珍贵的。我跟我老大说了，这辈子做得好。是不是你干的？是不是你干这事儿的人不得好死，不得往生？那你告诉我应该怎么办？主意我出的。小陈就是承上启下的那么一个作用，2个炸药包放在一块儿肯定会炸，然后他就是左妈妈右夫妇，3个人就会变得很差。第一次给咱们红包嘛，咱得明着会有事。比如说童小启有事儿，小陈给他担着。你给我们20万，你能送出去，你信吗？你给个面子，别再跟我玩这些花样。刚还买不买了，翻不翻身了？这镇上还见不见？我只能明路，去哪儿你给出钱来？跟童小启啊对立的小陈啊，我们3人组就是亲情、友情。咱们3个人曾经说过，要在这个城市出人头地，是我事业上的好帮手，左膀右臂。他们是相互之间是有合作，其实也是相互成就。发财了，发财了，发财了！来呗！野猫这个角色，我觉得就是很有魅力。因为他很自由，他可以勇敢的去做自己。他在那个时代做一个这样的女孩，我觉得很酷。其实，是我妈的吧，是我看到20年后的呀。是这么有想法的一个女生，到后来愿意回归家庭，愿意去上班，愿意去工作，她的变化真的巨大。有钱吧，别怕累，是不是？我的女朋友，朱倩。朱倩她的出身是在一个小地方来到这个城市，他其实目的很明确，就是我也像这个时代的一个草一样，我也想复生。无论在哪个时代，都会有敢于做梦的人，在这个时代的浪潮当中，勇于去冒险，实现自己的这个梦想。讲那个时代的一群人，甚至一代人的精气神。那个时代的人就是那种纯粹的东西，你拿着，你拿去用，还是时代背景推动这一群人就往前走。每个人对新世界、新生活、新时代那种憧憬和无限的欲望很直接，所以他们一路其实也算是野蛮生长吧。我觉得可能是那一代的人会有太多的不确定因素，很多时候也不知道自己要什么。他们的年龄实际上跟我的父母的年龄是差不多的，我能在他们身上看到很多我父母的影子，致敬那一代为了生活、为了未来在拼搏的那帮人。他们的梦想、义气、友谊这种宝贵的品质是永远值得作品去反复书写和歌颂的。我们只有团结在一起，才能有爱，才能有未来。